号交给日本，在日本侵做音乐，直到民国46年才回国的名歌星吴振华，不但唱好，作曲作词也是艺大的主将。吴振华是台南新营的人，伊的代表作有《港口情歌》《五月花》等数百曲。这次为本公司有意的献唱，就是这块《港都情歌》。爱上咱。